此次任务舍命过人，责任重大，任务艰巨，真正检验和考验我们的时候到了。按计划组织登车出发，这里是深圳的皇岗口岸，再往前走呢就是香港的落马洲口岸。现在是北京时间29日的凌晨1点整，我们跟随的执行进港轮换任务的车队正依次通关进入香港。这次人员和装备的轮换将进一步提升驻军履行香港防务的能力。我们将坚决听从党中央、中央军委指挥，坚决贯彻一国两制方针，坚决贯彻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和驻军法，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和发展利益，